阿牛果啊，你要抓好你爸爸啊。我觉得彻底的。哎，你别拍呀、啊。为啥子不拍啊？那拍的那么丑。不会的。这留个纪念，将来等谢佳悦长大了的时候。你咋废话这么多、啊？好让谢佳悦知道他曾经骑在他爸爸头上。那个要抓好、啊。快紧一点、啊、你长大了好好孝顺一下你老爸好不好？别傻了，那个你看小狗来了，小狗来了。哦哦，这个我们往这边过马路吧。可以啊。我们要过马路了，乖乖。哎呦，我要留个纪念给谢佳悦，到时候他好知道，他曾经也是骑在他爸爸脖子上长大的嘛。哎，你要去哪里哦？可洋相了嘞，可洋相了嘞。红你要看着点啊，车有车。回去收东西。对呀、啊、对。